他就是海口湘菜中的鱼老大，做鱼25年，无论什么鱼到他手里都能变成意想不到的美味。我们这里有大头鱼、鲟鱼，我们大头鱼都是选择广坝水库的鱼，每条鱼上面都有自己的标签，有酸辣的，有香辣的，什么做法我都能手到擒来。其中香辣鱼做法讲究，需要将新鲜大头鱼去鳞后里外洗净，在200度油温中炸熟，让鱼皮次第绽开，趁其不备淋上秘制辣酱，搭配炸腐如稀汁，鱼肉外酥里嫩，入味非常。还有经典的湘潭水煮鱼，选用海南东方大广坝活鱼，先煎后炖出奶白色，汤中鲜甜回荡在唇齿间，配上地道的香味小炒，叫人忍不住下3碗饭。我做鱼的时间比00后还大，再做不好吃我就白活了。如果你也爱吃鱼，不妨叫上朋友一起来试试他家吧。